用这支 6S8 狙击步枪向700米开外的钢板射击。注意，准备好，开火。你打中了。现在我们正在接近狙击步枪的设定目标，距离是700米嘛？是的，啊，目标够酷的。这是什么岗？我们射击的这个东西是由什么制成的？射击目标是两块厚度10毫米的钢板，有1厘米，对，每个10毫米，真够劲儿。你看，两块钢板都打穿了。明白了，每个10毫米，一共20毫米。什么样的车能装这么厚的装甲？装甲运兵车。看来这是一种装甲运兵车的装甲用钢板。我庆幸没有坐在这个运兵车里，它被这种狙击步枪洞穿了9次，有1次还是我打的。